讲真的，你们到底是有没有在一起啊？为什么要装神秘？没有装神秘啦，其实就是是不是你要为后面的恋情铺路？就万一你跟他分手的话，不希望下一个女朋友知道太多。没有啦，我果然是圈内人，没有啦，没这件事。啊，真的啊？因为所以他打算要移情别恋？没有什么一些面，因为有些男生怕被人家觉得他很花心。没有这个事情，好恐怖的火力，好恐怖！真的蕊脚本没有这一段啊！我们节目有蕊脚本吗？我不要录了，我不要录。等一下，我就不懂为什么全世界都知道这件事，他们两个还要装作我们都不知道呢？是我哪有全世界都知道？工作人员都说你们俩在一起啊。什么工作人员啊？就电视节目、音乐界都说你们在一起。哪有？我就没有认识这种人。所以你不愿意承认，是因为你觉得你高攀他吗？对啊。哦，所以你有高攀才不能。讲真的啦，是谁不愿意公开？没有，就觉得这种事情啊，就是人家没有说是的时候，你也不能自己说是。哦，所以是梁静茹不承认。哎，那个弹钢琴的。下一位是梳新娘头哎。Kimiko。就没有不敬的意思，可是你不是老师吗？所以我接到电话的时候，我第一件事情我也是问说你打错了吗？还是对，因为我觉得很意外，我觉得如果说男艺人都怕的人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我。是。对，可是有人暗恋你。我在想他应该是疯了吧？你不是属于会被暗恋的样子哎。干嘛这样？不是因为宝宝，你今天。我很难得看到你穿低胸装哎，对耶，没有，而且他还一直，他一直说啊，可以牵手吗？你们可以啊，可以，十指交扣的，可以。你们这，我要看，十指交扣。为什么？我很奇怪，你没有觉得很讶异吗？我不觉得哎，你看我们两个多，我跟你讲，真的那种感觉是很超自然的。因为我跟我妈妈也会这样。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子？这样走路不奇怪吗？十指交扣很亲密耶。宝妈，你走走看。我觉得很，为什么？我觉得很好啊，为小情侣。对呀，不对呀，为什么？而且有时候啊，没有，你们一定要这样子吗？而且有时候我们在合理耶。所以，但是 Michael 他比较。就应该比较原野一点，他真的会去创造那一个环境。原野，就是露出来。所以他会背一个木材到深山就开始过一周吗？会，他会搭帐篷这些，还是他就拿睡袋去睡？他会，而且他喜欢收集小石头跟漂流木。太好了。就有一次，我记得好像他去海边捡漂流木的时候，还被新闻采访，就是某台的新闻记者。就是有到那边，然后就访问他，就说黄先生，你也来捡漂流木？然后他就不是这个啦，不是空酒瓶。就是动不动你就这样掉头发，他就这样滚你，他会滚你身上，就滚轮，因为这样出现在我附近就对了啦。所以你坐在沙发上的时候，他会在你周边这样滚。因为我们只要一坐，他头发一拨就会掉了嘛。他就要立即滚，是不是？因为他应该有洁癖。我头发一直都很长，我没办法剪短头发嘛。应该是有。那头发一根就很长。讲真的，你跟他在一起有没有乐趣？现在的乐趣，蜡烛见你一下好了。你最近还有让你开心过吗？其实就是不要先跳内幕吧。凯蒂被你剪，然后就落泪的话，你也会走开，让他爱怎么哭就怎么哭。他如果要剪短，他不适合太短，因为他脖子还蛮长的。她是女生这里面脖子最长的。最长。是吗？对。脖子长跟马有什么关系？他脖子长哦，他脖子长，而且其实因为我们没有长颈鹿的意思。我觉得危机感强的人应该都会觉得相亲是可接受的才对。我现在觉得非常很能接受相亲。一开始相亲，我妈妈就觉得我嫌我太无聊了，然后就一个一个介绍，然后到后面我就觉得，以前都是我被别人挑，现在换我挑人家，感觉很不一样。为什么会是变你挑人家？相亲是互相挑吧？没有，都是相亲都是你在挑人家。对啊，可能。除了深夜去大卖场之外，有去过非大卖场的地方吗？不是我觉得这样子。子怡，你假要挡好不好？太重了，就丢。所以他约你深夜去哪里？看海啊，
剧情的。对啊，我觉得你很难，这样很难叫做误解，这样应该被理解为就是他在追啊。当下我真的有误会，就是开，他要开到收费站的时候，不是要收费票吗？推出去。不是，然后他就这样一直抓我说你要摸我胸部，我吓死，因为他一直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要转这样子哎。等等，收费站为什么要摸你胸部？因为他要找收费票，可是他拿，就一直越来越过来，快碰到我的胸部，我就这样快点遮起来。然后后来他就开始跟我讲说没有，我夜盲症。可是我就是想说，夜盲症我知道你在说，那是谁的车？他自己的车，他的车，他不知道那个钱在哪里吗？对，所以他就是欲火。他就跟我讲他夜盲症啊，但后来他就是他也没有就是没有怎么样啊。然后后来就下大雨，他说那不然去那个万里好了，就万里的海边，然后我们就去海边。下大雨还去海边？就是也不是，就是后来雨又比较小一点，然后应该就是奉命要把你做掉吧？坐在车内看海吗？没有，我们有下去，就雨比较小，我们下去沙子上面。杨子，你现在要说什么？约去海边散步什么意思啊？因为我们就上了高架，然后就看是往北还是往南，我们就说不要往南了，往南都不知道去哪里，我们就往北。那往北就是金山万里啊。那肩膀有互相不经意的碰触到吗？没有他没有试着要牵你吗？没有。你穿什么？穿泳装自备泳装，好像就是 T 恤。他记得你穿什么耶？这不得了，我记得了，我自己记不住。我的字典里没有放弃，因为你锁定你。我就用我的卫星导航，就输入一个宾馆，就离我最近的宾馆或饭店。那当然我们比较没有什么预算，就住宾馆。我记得我按电梯一进去就开始不对劲，怎么可能1楼到3楼的电梯要坐1分钟，非常慢的上去，而且那电梯会叽叽咣咣、叽叽呱呱。我已经知道有问题了，我好像不应该来这边住。可没办法，电梯门一打开，因为它是老宾馆，所以那个地是鲜红的那个地毯。那个时候我才想到说，哎呀，我有朋友懂这个东西，我问他我怎么了？对，我马上打电话给我台北朋友，我的朋友说你应该是冲到。我说那怎么办？我现在也没办法睡，我明天6、7点又要起来，还在不舒服，会有问题。对。他说没关系，你打电话想办法找一个女的来跟你配一下，应该就。你就是想办法找女人。你听我讲完，就是想。他说要喝酒喝多脸色变差也怪鬼，然后他说要找一个生肖属兔的是最好。烂透了。真的，他说最好是找那个女的。赵哥，我属兔哎。所以那条内裤是兔